更新。Ladies and gentlemen， 今天大家在这里晚上好。今天是11月，美国时间11月29号，星期一，现在是晚上7:34。我现在在这里呢，做一个直播，直播视频。这个题目呢，因为呢，今天这个叫11月29号。11月29号呢，有一个事情呢，这是哪一年呢？是493年以前，就1428年，那个王阳明啊，在这一天啊，就是去世了，就是他在那个船上啊。那个，因为他那个从那个平定那个云南那个广西那个叛乱以后，他就解甲回田，他觉得身体不好，他就准备回家，在回家的半路上，他感觉身体不好，他就知道自己了，就在这一天呢。就在这一天呢，他去世了，这一天1528年11月29号，这是这么一个，所以呢，今天呢有点特别的意思呢，就纪念下的王阳明，王阳明呢，他小时候最初的名字叫做王云，那个最初，因为她怀孕，她母亲说呢，怀孕的时候呢，她天上呢有一片祥云，所以给她送了一个儿子呢，所以叫做王云。后来呢，她到5岁的时候呢，还不会说话，就说来了一个在玩棚里玩的时候呢，来了一个道士，他摸着这小孩呢，就说呢，这孩子很好。但是呢，就一语道破天机了，就是王云呢，他把这个名字呢，可能就是有点这个冲了这个天，就是把这个天机给一语道破天机了。到底是怎么个的道破天机法呢？后来的实践呢证明啊，他确实说王阳明这个人呢，确实是一个很了不起。这个毛泽东呢，当时呢，当时在湖南有个，就毛泽东呢，这个新民主义啊，提出的新民主义，就是根据王阳明那个提出，王阳明提出那个绝民行道，这个悟出来这么一个道理。后来呢，蒋中正呢。也从这个里头，王阳明那个心学这个里面也得到受益匪浅，所以呢，他取的这名呢，大宗就是蒋中正啊，就把这个自己的名字改成蒋中正，这也跟王阳明有关。我们说，就王阳明呢，他为什么呢？这么，他有个十大那个经典的语录，这个大家都很多人都很知道，就知道。叫破心中贼难，贼易，破山中贼易，破心中贼难，这个就是说，王阳明不但是一个文学家，而且是个军事家，他有很多哲学，也有很多哲学家，他心呢就是理，心外无理，心外无物，心外无事，他就是心呢都主要从自己内心来解决。外面的问题，实际呢，它并不是纯粹的唯心主义。唯心主义呢，它是讲究这个，想的，自己主观世界决定这个外部世界。他这句话有点这个这么一个道理，但是实际上呢，它有一个主动的成分，它有知行合一，对吧？它是最著名的一句话呢。无善无恶心之体，有善有恶意之动，知善知恶是良知，去
为善去恶是格物，人呢，他要不知道啊，这个不知道善，不知道恶呢，这个是人的本性，他本来人之初啊，即性，他不知道是什么是善恶，就你后来呢，他在经过比，在这个，到了这个自然为了生存下去，他才知道了啊，有善有恶，这个时候呢，这就是有了动机了，这就行动了。知善知恶是良知，你知道什么是善，知道什么是恶呢？这是一种良知。你是我们每个人大家都知道什么是法律，什么是啊，这个什么是那个缺德损人利己的事儿，什么是瞒天过海的事儿。这个是懂得这个道理以后呢，就叫良知。当你呀、去恶从善。从善如流的时候呢，这叫格物，这叫做实践出真知嘛，这个叫格物。比如说我们叫做这个道理是很平常的，我们知道这个人他说的是假话，但是他还用来这个假话，比如说蔡英文那个文凭，他是假，他用这个来那个文凭，他是造假，他还来骗人，这个人就是这个是有。他有知道善知道恶，这个他的行动的动机啊，去为恶啊，去恶从善，这个叫做格物，叫做自我的革命，叫做觉明啊。如果相信这样的人呢，我们就叫做这个叫上当受骗了，这个就叫做失去良知了，就是一个恶人啊，这个恶人。知善知恶呢是良知。什么叫知善呢？叫比如说台湾吧，我们知道这个台湾这个土地啊，是中华民国的，也是中国的，对吧？按照联合国宪章，这个中华民国是中国的，是中国的这个名称嘛？啊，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27/58决议呢，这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嘛？这就是良知。当你认为台湾不是中国的，这个就是恶，就瞒天过海，你不知道啊，你知道现在台湾人很多人不知道台湾是中国的啊，认为台湾就是台湾的，台湾是这个中华民国的，中华民国就是中国的，所以呢，这个是给大家瞒天过海，这个就叫做恶啊，这个叫做去为善去恶呢，这个叫做格物，这个叫为什么叫觉明呢？为什么王阳明叫要提高大家的觉悟啊，然后行这个大道，就大道之行嘛，啊，天下为公嘛，就是说这样子呢，你只有把这个真理呀、跟大家讲清楚，让大家明白，我告诉你这个是道理，但你听不听那是你的事儿，对吧？我改变不了你，你比如蔡英文也好，孙中山也好，那什么也好，我改变不了你。你认为台湾那个自古以来就是日本的，这是你的想法，但是国际法呢不是这么写的，国际法是中华民国是中国的这个政府的这个驻联合国的这个国家这个国号，那么中华人民共和国呢，在1972年、77年以后呢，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这个叫做觉明。什么叫做德军行道呢？为了达到一些集团的利益，一些民粹的利益，为了达到其他这个大国的利益，他要选这么一个人，选这么一个总统，让他来欺骗大家，告诉台湾是个独立的国家，这个就叫做什么呢？也叫德军行道嘛。他得到了这样的一个台独的或者独台的一个领导人啊，那么他就可以行使他的台湾分裂这个道路，这个叫做德军行道。
觉民行当就让大家都每一个人都把它觉悟起来，啊，这么是两条路线啊。另外呢，这个我们讲呢，今天呢我不是主要是讲这个什么，今天呢因为我的纪念呢王阳明呢就讲了这么一个这个讲的王阳明这个心学啊，心就刚才就讲的这个无善无恶心之为体啊，这个是讲的他的一些论述。但是呢我们最常他有一个传习篇传习篇呢就说的什么呢，他说的是这么一个道理，就是说呢为人谋而不忠乎啊，这个就是为给人家就是一个人呢在世界上这个处事啊得天地啊，人的心呢、啊、它有两面性，一个事物总是有两面性的，一个人他有善恶的也有善恶的两面性，你可以这个人呢他知道善知道恶啊，但是他不去行善他就行恶，这也是他的一种选择啊，选择呢比努力还重要，对吧？就是你得明白这个道理呢，就是知识啊是行动的开始啊，行动呢是知识的一个成果啊，你知道这个事情的本质而不去行，不去按照这个知识的知道这个，比如说台湾是中国的，你知道这个东西，明明知道它呢还要去行台独，这个你就不等于不知，你知道台湾是中国的啊，你还要非要行就去搞台独搞独裁，这个就等于不知，等于你啊把自己呢往石头上碰啊，行而不知呢为之盲行，你如果你自己干这个事情你不知道，这个就叫做盲目的行动。我们所以说呢就要给大家一个觉明，告诉你台独和独裁是不可以行不通的啊，你一辈子这辈子我们今天的我今年七十岁了，你们今年20岁啊，还有刚出生的，你不知道，那个就叫做盲目的行动。所以说呢我们就今天讲呢并不讲就是非，你愿意那么做，最后台湾的结果呢不会走向光明，而只会走向一个战争的边缘，就是有曾子说话呢，吾日三省吾身，为人谋而不忠乎，与朋友交而不信乎啊，这个道理知道了传而不习乎，就是说这个什么意思呢，我每天都在想我自己我做的事情是不是符合客观规律，是不是符合这个法律，是不是符合全世界的认知啊，如果符合的话，如果你认为台湾不是中国的，你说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那没关系，你是不是中国的啊，是不是中华民国的，哎，你认为是中华民国的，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独立的国家，这个是台湾省不是一个独立的国家，台湾光复的时候1945年光复的时候是以中华民国台湾省成立的，所以台湾省呢啊，那时候我是在台湾生的了，所以呢它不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因为这个时候呢我们那个国从那个在联合国那个登记的时候呢是登记的中华民国，这个包括了外蒙古啊，包括了这个全中国这么一个地区，所以呢你知道了而你不去行，你等于不知道，你不知道而行动，那你叫做盲目，这个就叫觉民，要唤醒你，孙中山说要唤醒民众嘛，啊，你平等待我之民族嘛，团结这个联合这个平等待我之民族嘛，啊，你现在因为你不知道，你认为台湾是一个独立的民主的国家，自由的自由价值，这个是跟你自由价主权跟你自由价值没有关系，啊，所以说
你这个为人谋而不忠乎？你这个有个叫张忠谋啊，你张忠忠，你为这个国家去想啊，你要为自己的子孙后代去想，你为这个国家的黎民百姓去想，让他们不要遭受兵凶战危。如果你要坚持这个道理啊，你要坚持，你搞分裂，搞这个独立，搞独裁，那你将来就会面临着这么一个危险，你要承担得住这个风险，这是一个责任嘛。你选择和努力，你再努力，你在台湾再去保卫台湾，你再努力，你选择路线错了，这个将来就出现这个兵凶战危，那个时候就会这个结局你是自然而然的嘛，所以说呢，这个大家都是四海之内皆兄弟，都是朋友，是吧？这个，那么我跟你讲的真话，你爱听也好，不爱听也好，最后在你心，你的选择，将来的你的结局，这个因果关系，那你就要承担这个责任。承担这个后果，你这样的这个法律上都给我们这么讲了，你不相信他，那我也没有办法。这就是我们今天，这是良知嘛，格物。什么叫格物呢？叫做去恶从善，就叫格物。我们今天呢，为了纪念这个王阳明。我们就讲的这么一个绝民行动，就是新民主义。我在那个1989年，就是民国那个什么，在那个台湾的一个杂志啊，就叫做《展望》那个杂志呢，写这个新民主义是两岸统合的这个促进这两岸统合，新民主义。就是绝民行道，新民主义就是新民主义就是毛泽东那个学的那个新三民主义。因为啊，我们为什么说那个孙中山这个三民主义呢？它有局限性，又有时代性，因为他这个提出了中华民族啊，这个民族啊，民族主义啊，到了最后阶段呢，就会变成民粹主义。你比如说台湾，他强调台湾人是台湾的，这个就变成民粹主义。中国是中国的，这个当然是中国的。但是你要考虑，这个中华民族啊，它是世界的一部分，将来要走向世界，就把这个融合到全世界、全人类的命运共同体，这么就是一个这个人的不同的时代啊，有不同的觉悟。为什么说唤醒孙中山说革命尚未成功呢？同志仍需努力呢？就是说要让400万人民呢敢有这个承担这个责任，承担什么责任呢？就是我挽救中华民族的命运，挽救让中华民族不要去遭受这个战火。中华民族也是全世界的一部分，要和全世界的人们一起来建设我们这个人类的。包括这个人与自然呐，人与那个 COVID-19 啊，这些这个斗争不断的把这个全球化呀，把中国建设得更好啊，把这个全世界各个国家都建设得更好。这一点呢，美国知道不呢？知道，美国当然知道。过去呢，我今天就结合我自己在美国这个经历啊，我讲讲为什么讲的，今天讲的这个。绝民行动啊，有这么一个体会。我们是总是想到，在中国，我总一个想到，要有个好皇帝，要有个党主席，要个国家主席，好的国家主席，成为一个好的领导人，那么就可以了。实际上是不是？实际上要有，真正有力量的是要全体每一个人都要承担起国家的重任，可不可能呢？不可能。人都是自私的。他只能够承担他自己那么一块地，那块天。从理论上来讲，绝民行动啊，绝民、新民主义啊，但是最后还是要权力说话。我也把希望寄托在，这奥巴马身上、小布什身上，
那个克林顿身上，也寄托在美国民主党身上，也寄托在特朗普身上，寄托在拜登身上。但这种寄托呢，我一个中国退休的一个来到美国这个新美国移民，也叫做新美国华人，我的力量、我的觉悟、我的视野只没有这么大。我想把中国的一个先进的经验，比如说深圳，我是深圳的第一家中外合资厂的厂长，副厂长了时间就是金钱，效益就是生命，是我们提出来的。那空谈误国，实干兴邦也是我们的。我们提出来叫知行合一。我们希望呢，中国有很多好的地方，也有很多不好的地方。这个就是好的地方，我们希望呢，美国呢，能够引用这个方法，就先找一个试点，比如说巴尔的摩港，先把这个巴尔的摩港跟仿到蛇口的样子，你可以不见得联姻，你就仿到蛇口这样，你搞个试点，搞个开放的政策，你这个试点成功了，你就可以推广，你总要试验嘛，你这个科技试验，你原子弹也好，你总要试验嘛，你做一个试点。然后你可以扩大到马里兰，这马里兰州就像个大湾区，马里兰州很大，就像香港深圳广东汕头这一个大湾区，对吧？这一个大湾区呢，就我们在这里呢，实际上在美国呢，就太平洋这个大湾区呢，就是马里兰州。所以我就想，你先由一个点扩大到一个区，然后再带动，如果成功了，你再推广到美国，这样子比较事半功倍，一点一点扩散，就有了成功的这个榜样的力量是无穷的。所以我这个道理呢，都从14年前我就来到美国，我就给布什小布什就提出来新美国人、新美国华新美国人、新美国城市、新美国形象，这就叫建设一个实体经济。另外美国形象就不要总是耀武扬威的，就是靠这个武力来解决问题，靠霸权来解决这个世界的争端问题而我们就觉得德，你行德了行的公平，你让知道什么是善什么是恶，对吧？就是知道给大家一个，教给大家一个利用法律，利用这规则，利用这个国际这个对大家最有利的一个规则来行事，而不是只是少数国家决定这个国家的世界的各个国家的命运，这个才是一个新的一个美国形象。美国老大嘛，你老大你上梁不正底梁就歪了嘛这是我们一个心愿。所以我又提出来，后来又提出来了民和主义这个就是根据这个王阳明这个决民行动，叫人民呢要觉悟起来，要民族啊要和谐是最能够和谐的民族呢，就是美国，这是一个最全世界都融合在一起的这么一个大民族。中国还是56个民族，而美国呢全世界都在这个民族，所以美国呢它是最有条件能实现民族和解但是现在还是出现有很多黑白的跟白人的这个种族歧视还有很多英格萨克逊的民族还有对日本人的歧视对中国人的歧视这些歧视都还在。我们虽然知道这种歧视在，但是现在改不了，我们就在改。另外一个新的城市建设，美国的城市那个电线杆子比中国改革前的这个电线杆子那个电线还要多。所以呢，这很多地方需要基础建设，美国需要搞一搞。为什么没有搞呢？因为很多县没有钱。另外他也这个部门呢，他要花投一个电力部门，他是私人的一个企业来包，他要花很多很多钱来做这个事情，他一辈子也做不完。所以呢，没有这样国家的投资，没有中美之间的这个实体经济的合资，现在就靠着这自己某一个自己的力量来修个车站呢，小打小闹搞一些修修补补的。这样的基础建设的工程不能够大气。我在美国是美国现在天天都在美国生活，到处都可以看得到
美国这种基础建设呢是非常有限的，他甚至是可以公益嘛。你看中国搞的建设大规模的一个一个城市，那整个是一片的，整个是一片建设的工地，建设的海洋啊，你就这么大个轰轰烈烈的这么搞一下，那个资金怎么来的？资金也是招商引资嘛。就中国那种话，你可以他山之石可以攻玉嘛，我就给美国提出这些建议了。但是我作为觉民，觉悟起来的老百姓，说话的力量非常有限，对吧？你要一个德军才能行道，出现一个特朗普也好，他要想得通他才可以，民主共和党的话他要想得通才可以，民主党的或者拜登上来他要想得通中国联合那才可以。你光靠美国你这个建设非常有限啊，这个你的美国的力量现在自己的经济都搞不好，对吧？已经到了通膨这个一个边缘了。所以呢，你像这个中国过去那个文化大革命搞封闭，靠自己的力量，什么东西我进不入外在也不内在啊，这样能搞好吗？人民受穷嘛，你没有钱，你不搞建设了，你既无内在也无外在。你要搞建设，就会有内在，你借着钱来搞，这个就是很清楚的道理。我们是搞经济的，做生意的，做生意就是你要搞一个领导者要做领导一个地区。他就要把这个地区的经济要搞活，这个是领导者的责任，不是你没不欠钱也不借啊，你不欠别人钱也不借别人钱，这就你就是一个好英明的领导人。这个人不借钱也不借钱，他不搞建设，他就不进不退，那对这个国家有什么建设有什么进步？大家都在轰轰烈烈搞建，他借着钱搞建，他今天搞起来了，大家想是不是这个道理？对吧？所以说愚蠢的这个很多人自以为我既无内在又无外在，这个是自己自我封闭，包括台湾那个实际上是一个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我们今天就讲这个啊，今天讲的都呢就讲王阳明给我们一个启示，就是王阳明给我们启示呢，就一定要唤起民众，让我们的人民呢都看得清。因为现在有了网络，有了这个信息化，大家都很知道天下的事情，啊，都有这个觉悟、分析的判断的头脑，都有具备有这个知识，这叫良知。但是你选择什么呢？90%的台湾人选择的是台独和独台，这个就是自己给自己搬起石头砸自己的。美国选择什么？美国选择对抗，选择冷战，这个就是不明智的一个做法。所以我们的要想得到自己，不但要自己要觉悟起来，还要选择一个明君，明君的得到一个君，这个就得到一个好的领导和好的总统、好的皇帝啊，好的一个国家主席这样子。当然你我们去造这个神，那也不是一个那个我们造出来的神呢，往往就权力过于集中啊，有很多问题就出来啊，这个也是一个历史教训。我们就到底是觉民好还是德军好，这个就是大家去选择。未来的世界它肯定是一个让全体人民和谐起来，让全体人民不断创新，让全体人民自己当家做主人的一个世界啊。我今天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